听完前想要试试看麦克风吗？有没有听到？有的，很清楚哦。好，感谢思婷。等9点哦，感谢。好。好，9点了，点禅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道之宗旨，敬天地，礼神明，爱国忠士，敦品从礼，孝父母，重师尊，信朋友，和乡邻，改恶向善，讲明五伦八德，阐发五教圣人之奥旨，恪遵世为纲常之古礼，洗心涤虑，戒假修真，恢复本性之自然，启发良知良能之至善，己利利人，己达达人，挽世界为清品，化人心为良善，济世界为大同。礼运大同篇，大道之行也，天下为公。选贤与能，讲信修睦。故人不独亲其亲，不独子其子。老有所终，壮有所用，幼有所长。鳏寡孤独废疾者，皆有所养。男有分，女有归。或误其弃于地也，不必藏于己；利误其不出于身也，不必为己。是故磨壁而不兴，盗窃乱贼而不作，故外户而不闭，是谓大同。恭诵般若波罗蜜多心经。观自在菩萨行深般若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，度一切苦厄。舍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受想行识，亦复如是。舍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鼻舌身意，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，亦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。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心无挂碍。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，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
般若波罗蜜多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。即说咒曰：揭谛揭谛，波罗揭谛，波罗僧揭谛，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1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就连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慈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慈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慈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慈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即下生，收服南阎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慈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此念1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，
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空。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十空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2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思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思念佛来救，朵朵今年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慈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。阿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赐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慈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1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。
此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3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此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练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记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此念1遍神通大，此念2遍得超生，此念3遍神鬼怕。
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十叩首，一叩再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姓女，姓氏陈金鸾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正雅方大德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慈悲做主，愿正雅方大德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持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在水菩萨下阎浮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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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感谢天恩师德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前贤，后学导读到这边，各位前贤大家晚安，感谢思婷，晚安。感恩啊，感恩前贤慈悲哦，好棒哦，感恩啊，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拜拜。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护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啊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再见哦，晚安，再见。